财经焦点来关注的是美债殖利率呢攀升到一年新高，也冲击到了贵金属黄金的价格，不止连续跌了五个交易日，还差点跌破每盎司1700美元关卡。不过呢，昨天开始价格止跌了，今天回升到1730美元左右。专家就分析，目前价格如果有支撑住的话，长线来看能够分批开始进场布局买黄金。黑色贝壳镶上整棵苹果树，这台 iPad 是靠1公斤的黄金和81颗钻石打造而成，全球只限量一台，售价18.4万美元，折合台币约513万。拿起来不止金光相向，而且还有保值空间。像我手上这个1.5磅的黄金手链呢，它的价格大约在9万多左右，光是一天呢，它就可以为我赚近1500元。只差一天，价格就差很大，因为原本黄金价格2月底连续5个交易日走低，差点跌破了每盎司1700美元，整个2月份下来就重挫超过6%，创下4年来单月最大跌幅。不过金价2号开始止跌，黄金维持在1730美元左右浮动。大家预期看到美国的经济好像有一点复苏，美债的收益比又升高，相对也会把黄金往下拉。1700是一个可以进场布局的一个时间点。专家分析，如果是中长期的投资者，可以在每盎司1700美元间分批进场，而且如果撑过了每盎司1680美元到1700美元的盘整期，金价就有可能往1900美元迈进。如果说这个地方撑不住的话，那就有可能回头测1600美元，短线采取一个观望。那如果说是本身对技术分析或市场分析掌握度比较好的投资人，或许可以在每一次他去测支撑的时候，有撑住反弹的时候呢，可以酌量的分批去进场。美债殖利率飙升也牵动着黄金的避险地位，提醒投资人进场前还是要观察国际情势，多点停看听。东森财经新闻徐小竹、余嘉豪在台北的采访报道。